虽然美国总统大选的结果还没有出来，但是我想，只要美国的主流民意支持台湾，美国的两个政党挺台湾，那么台美关系就会稳健的往前发展，台美之间的距离缩短，互信增加。那台湾在印太战略底下，那么也是扮演一个关键的角色。那么对于整个亚太地区的稳定，那么台湾也愿意尽一份心力。那我想，未来这中国采取这种战狼外交，甚至霸凌台湾的方式，那会给台湾的人民带来很大的反感，也会给这个区域带来不安。所以我想，美中之间的战略竞争的态势已经形成。那我相信这个台湾在这个亚太地区仍然会扮演重要的关键角色。所以今天邀请了这个陆委会、台大国发所，那么进行座谈，那为大家解盘，那希望能够增进我们对台美关系、两岸关系的了解。我再多讲一个原则两岸关系，我们希望和平是唯一的选项，而不是战争。那有国防、有实力、有共识，我们才能够捍卫台湾的这个民主，也才能够维持台海的和平。那么我们相信那么两岸冲突的根源在于北京的态度。那么北京在这个两岸关系上设定了很多的高条件，设定了很多的路障。那甚至说这段时间采取这个军事恐吓的策略。那我认为这样子的策略是得不到台湾人民的认同。我们希望能够用和平对话取代武力的恐吓。